养生房，当春天呀、上火的种种症状啊都来的时候呢，我们一方面呀要疏通淤堵，一方面呢还要把过旺的肝气收一收，疏通一下淤堵的肝气。推荐大家呢几个按揉的穴位，肝经的原穴呢是太冲穴，它可以解决头面部的疼痛问题。另外呢，我们要再加上大肠经的原穴合谷穴。合谷穴在哪里呢？在拇食两指张开，以另一手的拇指指尖横纹正对虎口指铺缘上啊，屈指啊，拇指尖锁指之处啊，按压有明显的酸胀感，即为此穴啊。针灸呢，有句话呀，头面合谷收，合谷穴为大肠经的原穴。而大肠经经脉循行呢，直接呀、经过了人体的头面部，因此呀，某种程度上来说呢，合谷穴算是头面部疼痛问题的特效穴位，啊，那对于疼痛呢，可以起到很好的舒缓效果。记得小时候牙疼呢，都是呀，爸爸呀给我揉几下合谷，那就神奇的不疼了。方法呢，就是按揉或者轻轻的掐按都可以，那小孩5分钟即可，大人呢以自身的酸胀感为宜，常规呢是5到10分钟。好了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如果还有什么问题的。